声仿佛将歌迷带进周杰伦最伟大作品。更惊喜的是，周董还还原 MV 场景。琴家朗朗惊喜现身周杰伦中国太原演唱会，两人再度合体，重现经典斗琴场面。双琴四手合奏，展现出超强默契。周杰伦和朗朗两人难得同框，只听一首歌当然不过瘾。弹奏，两人梦幻同台，嗨翻全场50,000名粉丝。今天非常感谢我的好兄弟杰伦，邀请我来，然后和他同台，这个最伟大的作品，还有我最喜欢的，陪伴我多年的夜曲。其实老实说，跟兄弟在斗琴的时候，哎，我真的是非常紧张，你知道吗？我其实今天挺紧张，我开始看了你一半台上，然后我就去后面练琴去了。世纪的跨界合作让现场粉丝惊呼，这场演唱会实在值回票价。镜新闻综合报道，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